这里是世界闻名的风月场所，这里是全亚洲最大的红灯区，这里也是无数动漫游戏和影视作品的故事舞台。在这块仅有0.35平方公里的弹丸之地上，密布着数百家风俗店和夜总会，无数男男女女在这里夜夜笙歌，纸醉金迷。这里到底是灯红酒绿的浮华世界，还是起迷混乱的危险区域？社长今天就带大家一探究竟。嗨，皆さんこんにちは，社长带你看日本。大家好，我是社长刘洋。社长今天来到了东京的新宿，大家可以看到啊，社长身后呢就是新宿的地标，电影《新宿事件》的取景地，全亚洲最大的红灯区，被称为欲望的迷宫之城的歌舞伎町。说实话，社长呢对歌舞伎町也不熟悉啊，所以来之前呢就特地联系了一个当地的老朋友，一个最了解歌舞伎町的人，然后麻烦他来带社长逛一逛歌舞伎町。我这位朋友呢现在已经到了，我们现在就过去找他。Hello， 小木哥。我是李小木。新宿事件，成龙的这个原型就是他。其实我野心很大，我今天做到的东西，不管是好是坏，就是我昨天甚至是几年前的梦和理想。但我死了以后，只要有一根骨头埋在歌舞伎町任何一棵树底下，我想我也能好好的瞑目了。你好。萨斯哥，你是歌舞伎町案内人，然后你现在就在歌舞伎町一番街的门口。您给我们介绍一下歌舞伎町好不好 ？OK， 其实歌舞伎町呢，像这样的街有5条。OK。当然这里讲的是一番街，那当然这就最繁华的，那这第1条街。对。第2条、第3条，这样排过去有5条。我们先从一番街过去。好的。到里面转一圈。好的。我们大概可以花1个多小时。可能要到2个小时，慢慢讲。OK。这因为这里面的故事太多了。太多了。OK， 拜托。OK， 走吧。お願いします。这个牌楼啊，以前比较矮。哦。几十年以来一直很矮。对。一直到2002年，这里起一场大火。OK。才把这个牌楼升高了4米。那升高4米呢，才能进那些消防车、救护车什么的。那这每一个灯泡，是我们这一条街里面的每一家要出钱的。这个灯泡的电费，有一个灯泡是河南菜馆的钱 ，OK， 每个月的会费。这样啊。所以大家都维护，看得出什么问题就打电话呀。大家共同去解决这条街的问题。对，还有这条街的卫生，各方面的东西都我们自己来保护。那边那条街的牌楼是什么东西，跟我们没关系。他们就一番街。对，一番街，我们这一条路一直走到底下那个窟窿。OK。这里将近有500米还不止。OK。将近700米，然后呢，整个歌舞伎町，方圆也就是600米宽、600米长，有5000家店，就在这个里面，全部都集中在这就歌舞伎町里面。我们今天主要走一丁目，好不好？好的，好，我们往那边走。拜托。现在是还没到7点。人已经很多了。对。是几点的时候人流量最大？一般是到了下了班。OK。因为那边有高层建筑的新都厅嘛。对。那边一堆，他们那边下了班到这边来。对。还有一些学校，放了学了，他也往这边来。对。但是要满了20岁的人才来喝酒。对。这主要是，以前是这2边全是风俗店比较多，现在改成了，你看。这拉面店，对，多的时候有10几家拉面店一条街全是拉面店，隔壁都是拉面店。好的，我也想来开一家兰州牛肉面。可以啊。看到你的湖南菜馆了，对，4楼，位置很好啊，一进来。我是15年前开的嘛。对。当时我是很想开1楼，对，但是后来想还是开在楼上比较好。房租太贵了。太贵了，我上面60万，对，这底下是120万。现在多少钱我不知道，这是15年前。现在可能得150万。对，隔壁这是烧肉店对吧？以前我刚来日本的时候，它就是一家80番的中国料理店。OK。这一条街上只有2家，一家是它，一家是那个斜对面有个日高屋。日高屋对。这是烧肉，这也是烧肉，这旁边还是烧肉。这些老板你知道是哪里人吗？基本上都是华人。是吗？本来要开中华料理，结果你开了一家，他们就觉得没办法竞争了，是不是？是他们就想，就是觉得
接待游客靠日本烧肉是最好挣钱的。对啊，所以他们都开烧肉。一个是开烧肉，对，还有开那个烧串。yakitori。哦。等一下坐过去大概5、6家全是中国人开的。伊扎盖亚对吧？啊，这种烧肉都是现在是串烧。你看这服务员跟老板我都熟，都中国人。这楼上也有。来，你看串烧看到吧？串烧这中国人开的，一看就像中国式的对吧？设计，对啊，还有这个yakitori也中国人开的。我们传统理解上，歌舞伎町是风俗街，怎么到了一番街，介绍到这儿，就全是料理店啊，对，烤肉店啊，各种吃的。因为呢，风俗店的执照很难拿。就昭和年代发了一批执照以后，就再不发了，再不发许可证。比方说表演秀啊，泡泡浴啊，各种各样的啊。有正规有执照的。这应该是一个 club。对，这是一种bar，就穿的比较性感的。bar呢是属于风俗店，这要有执照的。这不是随便能开的。到时候你晚一点，他会站一排女孩站在那里的。OK。你看这个肉烧。因为你的粉丝。你好。OK， 那个你想拍是吧 ？OK， 我们在拍摄过程当中，不断的有粉丝来找小木哥拍照。好，谢谢。哪里人？我是河北。河北人。好，谢谢。然后呢，这里你进来啊，你现在走下去是一条直路，对吧？对，走到头。只有这一条路是比较长，可以走到头。但走到那里你也走不下去。它为什么？当年设计这里的时候就是为了来观光旅游的，让你迂回。不让你一下走到头，你走到哪一个路口这样看看。你看这个路口跟这个路口就不对称的。对。那我们往前走，你看看。故意不对称。对，故意不对称，让你走到这里，要停一下，你走到那里绕一绕。这边是风俗，这边是AD，就是又吃又玩的。现在好像是以那个以吃为主了。但还有2家风俗店，我们可以到门口去看看。好的。进这样的小街也很有意思啊。对，这有昭和年代的气味风味。你像这种烧烤店，串烧。和这个烧烤都中国人开的，是吧？是中国人开的吧？对吧？我就知道他们老板我认识的。OK， 这是他去年前年开始开的。这边也是。以前是韩国的烧烤，他们开不下去，被中国接下来嘛。又见到你们，要换衣服了，这换的夏天是吧？看一看。好，免费我们就进来帮你做广告。走到哪这是可以免费的。开玩笑，OK。好，等一下我们。有时间就带你来喝一杯啊！好的，OK， 在等我。是的，华人在这边很吃得开啊。对，因为现在天以后啊，房子的就关了。对，他以前是租的，有些呢，他的店开不下去。华人有势力对吧？就是在这时间长的。你好。好久没见。哪天我在那贴海报啊？继续贴。继续贴。好，谢谢。Yaki餃の对 boss， 他就是那个看上去都非常日式，但实际上是华人开的。华人开的，就跟他就是老板。我感觉这比例好高啊。对，这家店是我最喜欢来的。你稍微退远一点，你到这边看那边，这个对吧？有日本风味吧？有。这家是正宗的，是日本人开的。它有3层楼。我喜欢喝日本清酒的地方就这样，不管冬天夏天。吃海鲜喝清酒。对，因为他老板跟我很熟，就我一个人可以做到早上5、6点钟，一个人。OK。玩手机啊，干点什么联络啊，我带着女朋友啊，就喜欢来这里。这边还属于一丁目。这都是一丁目。OK。你看我海报在这儿，我藏在这里了。看到李小牧了。藏在这里。像这种海报是随便贴的吗？不准，要店主的同意。店主同意，店主的同意，它有时间限定的。OK， 在什么时间才能贴这种？到等你要竞选之前，又是改了半年前另外一种。看到那个楼上吗？看到了塔楼。看到了。这是我称为我们哥大综合大学歌舞伎町综合大学的教学大楼，明年4月份开业。这是3所县内最高的一栋楼。是吗？比池袋、比西布雅的那种楼都高。是商业楼还是公寓？上面全是酒店，全是酒店，高级酒店。
然后底下是 entertainment 的电影院啊，哦吃喝玩乐的。商场，就明年4月份开业，这个是由那个东极东极开发的的啊。对，我们往前面走吧。这个老板稍微中国人哦所以他让我贴海报，只贴了我一个人的， ，OK，知道吧？哦就贴这里啊哎。，像这种海报贴的时候要钱吗？这贴不要钱，就是他就认可你的啊，这样他政治理念认可，你才能贴嘛他。愿意帮你贴。那这个时候是只问店主就行吗？还是说要问店主，还有那个老板，房东？还有这个房东我都要问。都要问啊就是这个楼的管理公司，他不反对。他不反对，还有这个店主的他的玻璃，嗯这个是属于他租下来的，你先问他 OK， OK 再跟不动产要问，要打个招呼的。哦，原来如此。也是他支持党派不一样，你随便贴在那墙上，这个店愿意，但这个楼管楼的不愿意，那你也贴不了，是，这很难的贴一张海报。没错。你看，我们就走到这个大楼底下来了。嗯，这个就是国师了，这就是有名的国师拉的大楼。以前呢，这里开了一个日本最有名的剧场，对叫 Koma Gekijo，哦，旋转的剧场，日本最现代化、最早的一个大剧场，红白歌星晚会每年都在这直播的，后来才搬到 NHK Hall， 后来呢把它推掉。 OK，底下有9个电影院，6楼以下全是餐厅吃饭的，上面就是酒店 hotel 嘛。这边是日本人的，这边是华人的。 OK， 哦，这栋楼 Hugh Marks 是台湾人的。哦，这边我们现在讲的Kabukicho Tower，现在属于 Tokyo 东极的，被东极买下来，以前也是华人的。哦，这里是个电影院，叫米拉路扎，新宿事件的电影就在这里上映的。这边也是华人的，这里有电影院，那也是电影院，这电影院对吧？晚上还有，所以我们叫它电影院广场。只有那一面是日本人的，哦，这3面都是华人的。对，就是日本战后这里来的一部分台湾系的国民党系的文职人员、军职人员 OK， 在这里，当时这里被美军飞机也轰炸一片废墟。啊，东京大轰炸。台湾系的军职人员、文职人员有钱，他能吃大米，就把大米到黑市去换钱，换了钱把这个地买下来，买地，这是他们的。这刚刚结束战争，刚刚结束战争。日本人是没有钱买不起的。对，那时候刚刚开始要重建。这个故事不是我讲的，也不是我编的，是新宿的博物馆的那个展览里面有的资料。OK。现在呢，全日本最脏的地方就我们的，你看，我们镜头看看，这是全日本最脏的地方。萨斯嘎但是日本人吗？都是日本人，都是日本人，都是日本年轻人，华人也不敢，对吧？对，遣返了的。对，是这样。没想到，因为日本感觉你去打工1个小时1000多也能生活呀，为什么要这样呢？他们是可能在哪里打点工但是呢，他们也不努力，这是懒。这惰性嘛，这是懒，惰性，在哪都有这样的人。日本的这些年轻人的活力啊，这不如以前他们的父辈和爷爷辈，对，他们已经安逸过了，稍微有一点生活能力他就行，他就满足了，是欲望不高，对，叫什么？无欲望社会。对，就这样。没错，你看我们这边看过去，那一番街了吧？对。然后一番街过来，大概到这里就500米，到那就这条。一丁目就已经结束了，到头了。我刚来的时候，对，就是跟你现在感觉不一样，是吗？我从那条街过来的时候，拖着行李箱，到后面的情人酒店就睡觉嘛，对，那两边全是那种没看过的那种照片和广告牌，就是各种各样的。因为当时中国不可能有那种照片。这个楼是什么呢？我告诉你们，这就是我们的街道委员会，振兴组合，那。歌舞伎町、商店振兴组合，我们的事务所在9楼 ，OK， 但整个这栋楼是属于我们的财产，属于我们街道的财产，街道委员会的财产，所以我们把它租出去还挣钱，还能用来管理这个街道，各个管理街道，还有每年的马自力，你要出钱的呀，对，那就靠这些租金。你们是不是还得给他交会费每年？每个月要交的，每个月都有，每个月交的，那是另外一回事。但是值得对吧？对，毕竟有人管事儿。以前这个1楼是个客户班，后来我们把这个楼新盖了以后，那客户班搬到对面去了，
这个科班，交番就是警察所，对，是全日本最繁忙的，事儿太多了。对，5000多家店，喝多的呀，打架的呀，甚至以前还有杀人的，什么都有。现在杀人的少了，然后所以他们应该是派最有战力的警力在这边。不，就是在警察里面啊，有这么一个讲，你想升级，一定要到歌舞伎町的科班去训练，待个半年，对，你才是个真正优秀的警察。因为你碰到事情了啊，它各种复杂的事情，加上外国人也多。后面那栋大楼也是东京都政府的，东京都的财产，那栋大楼海家壁炉，然后里面有特别犯罪组织的特别队伍在里面，还有入国管理局专门抓那些的特别机动队也在里面，东京都政府的，所以越是在繁华的地方，你不用担心，越安全。对，所以有人绑我的时候，我就给他们打电话，嘟嘟嘟的就跑在前面跑那咖啡店去了。なるほど。面白い。然后呢，从这条街我们叫花道，花道，那边是属于二丁目，这里面属于一丁目。二丁目呢，现在主要以牛郎店为主，牛郎店，还有最早和现在都一样的情人酒店比较多，钟点房全在这个后面。OK， 大概在这边吃饭聊天自由恋爱，这边就那个对，谈好了到里面去恋爱，在这边，对。OK， 这么一个功能分布啊，对，很好。从这边开始，你看到的照片都是男孩子照片比较多了吧？是，对吧？对，牛郎店比较多，这就开始牛郎店了。这边到那边就更多。这有个著名的一个景点阿亚哈多，阿亚哈多卡布基酒。其实呢，这是在6楼，有一家博罗 dance 跳舞的店名叫阿亚哈多卡布基酒，所以他把整个这里挂着的，是一个店的名字，一个店的名字叫阿亚哈，对。这就是牛郎们，对，所以现在日本的女性比较喜欢这种造型的男性，就他们觉得是一种偶像派吧，偶像派的，颜值。这些男孩子，就是他梳妆打扮以后，他讲话到位啊，对，他可以像个女皇一样的呀，公主一样的呀，伺候他呀，但你得花钱呀。年销售额1.8亿。对啊，这不算多的，是吧？这不算多的，年销售额不算多的，这他销售额一高，那个 group 里面，就让他独立一家店给他经营。牛郎店也是风俗牌照。对 ，OK， 对，男女平等。男女平等，只能到12点。是吧？对，所有的风俗店只能到12点。12点以后，他要关了灯，在里面的熟客可以，但12点以后，按正常是不能进客人的，不能营业了。不能再重新进客人。但可以改成餐饮店，对吧？也不行，也不行。你那个执照。消防条例只有那样，你就只能是这样。OK。然后到12点按道理是要关灯，所以以前抓了很多店就是到的这样。那他这些客人怎么办呢？对，还没吃完啊。对。好，他到旁边就开个酒吧。所以很多酒吧。他把那个客人带在那里，我们俩可以这样做了。本来他只能坐对面的，他更近了，一直到早上。2次会去那边。他就。那就自由恋爱空间就越来越大，是吧？然后谈好了以后，你们再去情人酒店，早上天亮了去情人酒店。这是一个产业链。你看，这边是个很有名、很大的女孩子陪男孩子的，就在这里喝一顿80万。所以是有女孩子过来陪的吗？女孩子很漂亮的日本人。一般正常消费也就是10几万吧，10几万日币。好，你把镜头转过去。你们看，牛郎一面墙，你们看3面墙，你们看，这多威武啊！全是男人的产业，全是女性的服务。牛郎店的比例和对男生的风俗店，它的比例大概是什么样子？对你这个问题提得好。对，现在已经超过女孩子陪男孩子了。是吗？就现在的牛郎店已经超过了女孩子陪男孩子的店了。对，你看这里全是男人的照片。只有这边有一点女孩子的，对，走到这边来，确实就慢慢感受到了风俗的这种氛围，这跟那边不一样了。对，而且我们现在才刚7点多，对，可能到半夜10点多，这里是满满的，就更多人了，对吧？车水马龙，我们来的太早了。对，我身后的那个枫林会馆，
这是在70年前歌舞伎町的最高的楼，这也代表性的地标性的建筑，70年前到现在没动过。1/3的不动产是华人的。等一下我们走过去看到那边有747的停车场，那种747卡拉 OK， 那是载着韩国人和朝鲜人的不动产1/3。这里面很多楼，然后日本人1/3。对，才有1/3才是日本人的。这3个国家的人，在战后一片废墟下，共同建立起来的。这一次很多年以前就有华人的历史，华侨、韩侨，当地人，我们一起干。所以你刚才说的，他们才是第一代或者说老一辈的华人移民，老华侨嘛。我们称之为老华侨，你是属于他的新华侨。我们从大陆系刚刚过来，改革开放以后，来到日本的，我们统称为新华侨，包括你，我是新华侨。对，我们是新华侨。在那以前，战后进到日本的，什么到横滨开店的，坐船来的，台湾系、对，福建系、香港系，所以那边的餐厅是广东料理比较多。我们是后来来留学的，对，他们不是来留学的，他们一来就是来打工的，来挣钱的。现在来的全是留学生，对，工都不打，都不缺钱，不缺钱，爸妈把房子买好，那卡刷好。这条街，这个十字路口是吧？以丰年会馆为标志，那边。你看每一栋楼上面都是小牌子，对，一栋楼里面有几十家的陪酒店，这就是女孩子陪男孩子的，但也有男孩子陪女孩子的店。从那一头一直到那一头，这条街是传统上陪酒的最多的地方。我们再往上面走。好，这里是我挣第一桶金的地方，就是我。上半夜在刚才的一番街，我拉客带去看脱衣舞表演，对吧？12点大家关门，对吧？对。我12点以后就站在这里，就是这个位置。12点以后了都。Chinese club いかがですか？どうですか？要不要去中国的俱乐部？1万块钱一个人，我就站在这里。好专业。因为我也没站在路上。OK。那在我们楼里面。对。这样我可以坐3个小时、4个小时。不能在外边拉客。就是你站在那里违反交通规则。在这儿可以。我自己的楼里面嘛。2楼，这个台湾妈妈开的中国店。OK。还有女孩子有上海的，有北京的都有，男的有的。我在这里拿，哇，那时候赚得满分。给他送上去。就送到2楼。然后你赚介绍费。介绍费，1万块钱我拿9000。对，对不对？太恐怖了啊！然后我随便拿几拨人，一天3万块，1个月100万，一点问题没有。这些店是真赚钱啊，给你这么多，他们是确实很赚钱。因为他开酒啊，跟我没关系啊。对，你进去喝酒，反正要1万块钱嘛。我就在这里这个楼上工作过，就在这里。OK。一般干到3点钟、4点钟我才回家。你走到这个楼门前，我就想起就有这个感觉，是吧？中国人可以开风俗店吗？可以啊，中国国籍也可以。可以。风俗店它有2种。OK。一个是直接跟性有关系的，对，你现在开不了。对。那昭和年代的持照还继续开的。对。比方脱衣舞也是这样，那跟性有关系的。对。什么泡泡浴啊这种。连日本也开不了。也开不了了。以前有的持照，如果你那栋房子拆了，你搬到别的地方去不行的。或者说你经营者死掉了，也不能我传到下一代。那可以，那可以传。只要是我那几地方保修 ，OK， 楼层，可以。还有一种风俗店，就只是陪喝酒的 ，OK， 就是不能有性有关系的，就卡巴库拉嘛，卡巴库拉呀，库拉普啊，对，夜总会，那你看这种在牛郎店啊，哪有他们女孩子的广告做的这么威武的？对，是吧？只有牛郎店的挣的钱才能把整个一面墙把它租下来。是什么样的女性会去这样的店呢？大概只要满了20岁以上能喝酒的，不能喝酒她也去。主要的客群是什么？都是女的呀，我知道。年轻人反而多。年轻人，但年轻人没有那么多的钱啊。有啊，有，赚了钱就要做。OK， 有些是做风俗女的也有。还有就是在公司里上班的女孩子也有，还有一些上了年纪的，还有一些不愿意结婚的 ，OK， 还有正式工作的，到这里面就泡吧嘛。平常日本女孩子地位很低，没人捧你的。像进这样的牛郎店，它消费多少？大概人均？
第一次去是5000日币。OK，但是随着你的开久，一般你在那里混，就是一个星期去1、2次，1个月下来，一般一个人至少是10万到20万。哦，那还是消费很高的。就是，所以他们也挣钱呀。对，搞得你开心，但你不能天天去啊。对，所以天天去了以后，就被他们又整到什么风俗店去卖身体啊，有恶性循环的，欠债的呀。他过来享受完了，自己没钱了，然后自己又去去卖做风俗，赚完钱再来。还有就是欠债的，也追债的，这也引起了很多社会问题。对，引起很多社会问题，这是一个不健康的。一个恶性循环，是不是也疏通了很多社会问题？对，因为有这些解决。对，这个东西就是这样。所以它有性的服务店。我们在某种意义上讲，它可以少了一些强奸犯，对，少了性病，有人帮你管理嘛，对不对？如果没人跟你管理，你就乱来的嘛。没错。解决了那个社会问题，这个社会产生了新的社会问题。对，你就看哪个多，利多弊多的问题。是。我们往这边，到我们中心地带去吧。这是卖衣服的店怎么还会有卖衣服的店？对，这种它是晚礼服。这女孩子在这儿上班的人她有租的。租的，对，也有买的。最早的时候这种衣服就是男的不是刷卡吗？对。把客人带过来，我这套衣服好看，喜欢买了，就刷了，对吧？男的就把他刷卡了，然后呢，男的叫他吃上去了，对，他拿着那件衣服来，就变成现金，他走了。明白我在讲什么吗？我说呢，就这种店，以前现在我不知道现在应该不是歌舞伎町的很多生意。就从你们大阪传来的是各种各样的风俗店各种各样奇里古怪的都是大阪人发明的。大阪人会很多 idea。这个这老板是从你们大阪来的。他开了一个很有名、很隆重的、很大的一个，我们叫什么呢？叫机器舞。机器舞表演，金碧辉煌的，这里面不贵。3000多块钱，还给你一个便当就能看还给你一杯 juice 1个小时。他当时很火，在无料安那所嘛，真的会有人进去找他们，让他们帮忙去带着去吗？好处是什么呢？因为便宜，刚来的人不知道，不懂不懂嘛，对也不能在外面拉客，就到他们去问。它里面贴了很多照片的，对，各种各样的性感照片的女孩子，对，年龄，每个店的价钱，他帮他解释，他觉得满意的，他就直接带过去，他也不能骗，他这个骗不了，不会骗人嘛，因为他店在这里的呀，他不像，反倒是站在大街的上人容易骗，你不知道他是谁，还有特别要注意，你不要被那能讲中文的那些人更骗。那不是因为他没有店呀，那不是20年前的你吗？是我20年前我是发我自己名片的，OK，我不骗的。你也是真人我真名，我只在我的那个每天固定的一个地方，OK，我不是满街上跑的。好多人打了我的名义，说我是小木哥的小弟。对，中国人还好也就算了，日本长得像中国人的，能讲点国语也行，黑人尽管。李小木的小弟，我是李小木的小老弟，他能讲中文，在广州待过的，简直了！我说哪里有那种黑人？就站在后面有一帮黑人，我是黑人，哎呀，你好，都认识，对，所以小木哥，你的建议是，比如说来歌舞伎町来玩，如果真的去风俗店的话，去那些有铺面的无料案内所是 OK 的。但是他不会讲语言如果你是外国人的话，你不会讲，他不会接待你的。它里面没有中国的员工吗？没有，他主要是那是面对日本人的。OK。他有些店呢，因为你不会讲日语的话，没有翻译带你，他也不让你进去。这么不是说不接外国人，是你不会讲话的，说不明白。对。怕有什么误杀对，那个西斯蒂姆这样的，对，有误解，因为听说很多中国人来了以后都从那个 AV 片上去学习，所以导致很多误解出来。对，让日本的那些小姑娘很讨厌。对，有这样的哈那。他也不是个个人都能陪你的。对，也不是所有陪酒的女孩子就能跟你去做援交，就可以去自由恋爱。这个并不是歧视，对吧？它就是一个规定，或者说就是一个他的愿意不愿意。对，而已。对，
但是外国人还是比较难，因为你没办法沟通。对，除非你用钱砸他，他愿意啊有的人专门愿意等着钱来砸他的。所以最终还是钱说话。对，爱哈图就在这儿。哦，走到这儿了，突然出现的感觉。对。爱哈图卡不给叫。我背后这个楼，就是著名的库马改革就以后呢，剧场呢改造以后变成的哥斯拉。当年50几年拍这个电影的时候，哥斯拉的原型有多高？现在那个头就有多高？9层楼高。因为这个属于东宝会馆、东宝电影。对。当年就是他们拍的这个电影，所以toho湖呢，东宝，它就在这里面有9个电影院。然后楼上像霓虹灯一样的，这个是酒店，这个是比较中低档的。刚才我们讲的哥大那个教学大楼，高档的。好，今天的故事暂时讲到这儿。哎呀，小木哥，今天你真的是带我体验了一下完全不一样的歌舞伎町。因为我是歌舞伎的安奈人嘛，对的，来到我的地盘，我安奈。没问题。到了你的地盘，我呢盗版，哎，找你啊。到关西找我。关西安奈人，好，行。我们的节目到现在就结束了。同时啊，我还开启了一个新的节目，叫《我们的日本移民生活》。我们第1期的嘉宾呢就是小木哥。耶。欢迎大家关注我的新栏目。我们现在已经在湖南菜馆楼下了，我已经非常馋湖南腊肉了，我们要去吃菜了。拜拜。